们分享他们的经历，就是小时候他怎么样去被 motivate 然后参加了这个因为参加了什么东西，参加三次会或者加入一些往来机遇啊，或者是或者是一些触动灵感，还有家长的一些互动，然后造成他能够在参与这个科技界，或者是成为一个科技里面重要的人物。我们也邀请到过学校的校长，还有业界这个爸妈，然后很多的像 Broadcom Foundation 啊，很多的科技人才来帮我们筹组这个会议。然后像你现在看到的这个 Raspberry Pi 的 event 我们请 Broadcom Foundation 来为我们做一个hands on hand 的这个教学的动作，他基本上来赞助，然后也请他们的 stand winner 来给我们介绍一下他的成长过程，他的怎么样去做这个 project。那你可以看到这个Chris Asavik 他是我们的邀请到的 professor， 是UC Berkeley 的，也请他说，他是从小时候他是从这个 game 的启发，玩游戏的启发，然后觉得说他应该在 game 里面探索他怎么样去做游戏然后更好玩之类的。那我们也有这个奖学金的一个介绍在这个下面你看到一个奖学金，我们十月份也都发这个给高中生高三的高中生的一个奖学金。好，可以下一页。对，这个是我们去年弄的一个 event， 就是你大家都看到这个面孔都是小朋友，然后让他们试着用我们 sponsor 一个叫 Sci-Fi， 他们有一个 board 叫 Hi-Fi board， 那他们也很乐意让开放给我们试，然后我们就做了一些小的 project， 然后大家就录个视频，然后分享一下他们做的 project。好，那基本上我都介绍到这边，那我就 get back to 小燕，我是浩华，谢谢。小燕please move on。好，那个我想这里插播一两分钟，我们这个去年刚刚就是 Danny 说过的 Sci-Fi 的一个 project， 我们当时录的 video 哈，就是我这里插播个一两分钟，大家欢迎大家感受一下。Thank you.
Hey guys, I'm Alton, and today I want to show you how you can make a simple RGB LED display on the Hi-Fi board. Hello, my name is Joey, and I'm 16, and I'm going to be showing you how I created a custom lock on my Hi-Fi board that displays the time when you press a button. Hey guys, my name is Jacob, and I'm 14 years old, and today I'll be presenting the solar lunar custom watch face project I did on this Hi-Fi board. Hi, my name is Amelia, and today I will be teaching you how to code the life form scanner on the Hi-Fi board. Hi, I'm Patrick, and I'm 15 years old, and today I'll be showing you the weather box project, which will display the weather in whatever city you choose. Hello, my name is Annie, and today I'll be showing you how I made the weather reporter with the Hi-Fi board. Hello, my name is Michael Peng, and today I will be showing you guys how to make a simple navigation game on the Hi-Fi board. Hello, my name is Ivy. I'm an incoming 12th grader. This is a new Hi-Fi board. It's an IoT control unit made by Sci-Fi, and it uses the RISC-V computer architecture. It has a lot of different sensors integrated on it. On this side, we have an accelerometer as well as a compass. On the other side, we have a light sensor, two buttons labeled A and B, connection pin area, as well as a 6x8 LED screen. Using this board, I decided to make a game called Snake. It's based off of an old arcade game made in the 1970s, and it's pretty simple. You play as a snake, you control it using these two buttons to turn right, and then turn left, and you move around. There will be an apple randomly generated on the screen, and the goal of the game is to collect and eat as many apples as possible.好，谢谢大家。好，让我重新来分享一下。好，那个我刚刚是临时插播的一段我们去年做的这个 Tech Education Day 的一段视频哈。那去年呢我们这个活动做得非常的成功。那今天呢是由我来介绍一下我们CASPA 第一届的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Fairing 的一些具体的一些事情。那么在这之前呢是因为我们今年 CASPA 呢是30周年的 Anniversary。Education Day 呢是第十年，所以我们也是体现了我们 CASPA 的传承与创新，开创了我们今年的第一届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Fair 这样的一个新的 project。 所以非常欢迎今天我们的媒体的媒体的这个朋友，以及我们所有的重磅的 speaker， 以及我们的合作赞助商来一起来跟我们今天一起来讨论并且来见证我们这个活动的一个开始哈。然后那么我们今年的 Science Fair 的话呢的一个大概的日程呢是6月19号是我们的 kickoff day， 然后中间呢我们会有一个为期两个月左右的各种各样的围绕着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Fairing 的这个各种各样的公开课。那最后我们的比赛时间呢是8月14号。那么大家看到右边这一块的话呢是我们整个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Fair 的一个过程。那第一步呢是欢迎感兴趣的朋友来注册了解我们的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Fair。 那么第二步呢是在我们会在7月24号来之前呢给大家去有一个 email 递送跟大家确认您的这个项目是被我们选中的。那么第三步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是在7月31号的话呢是请所有的参赛者来提交来 upload 上载他们的 poster YouTube 和 PPT。 最后一步呢就是我们8月14号的这个比赛的时间。比赛当天的话呢是会要需要每一个参赛者给我们的 judge 有一个presentation， 以及和观众和judge 之间的一个互动和互相的一个 interview。 那这是我们的一个大的一个一个日期。
那么在我们的比赛的过程当中的话呢，这我们的这个比赛的 rules and rubrics 都是体现了我们的公开、公正和公平。那么我们的这个比赛，比赛的一个评分呢，主要是分为五个类别。那第一部分呢是 research question， 这一个部分呢是占十分。第二部分是 design and methodology， 是占十五分。第三个类别呢是 execution， data collection analysis and interpretation， 是占二十分。那第四部分呢是我们非常非常的这个想体现我们的一个特点，就是那 science fair and engineer 的话呢，就是主要是鼓励大家的一个创新，创新的这一部分是占二十分。那在这里的话呢，我们所谓的创新不只是仅仅围绕着 STEM， 而是围绕着 STEM 这样的一个主线，可以有各种各样的创新，文化上的创新啊，或者是这个创新创业方面的一些创新啊，我们都是非常非常的欢迎的。最后一个部分呢，也是就是最重要的一部分，就是体现我们的这个 presentation skill。这 presentation skill 的话呢，是分两个部分。第一部分呢是 poster 是占十分 ，interview 是占二十五分啊。这是我们整个judging criteria 的一个大的一个评分标准。这个我们在我们的网站上都会要体现给大家。那么这次比赛的话呢，我们整个 committee 的一个设计是分为三个组别。第一个组别是小学组，就是一年级到五年级。第二个组别是六年级到八年级。第三个组别是九年级到十二年级。那这个组别的分类我们只是一个大概的分类。各个参赛者的话呢，并不是以真正不完全只是以年龄来去分组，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水平来分组。比如说你是六年级或者七年级的学生，那我想去解释一个更简单的一个科学原理，那只是更多的体现我的一个对科学的一个喜欢和探索，那我可以降级到这个小学组。那么小学组呢，可能五年级四年级的小朋友他们已经有非常 advanced 的一些 STEM 的这个技术啊各方面的，那他也是欢迎到我们高年龄组的哈。所以这个只是一个 general 的一个分组。那么第二个的话呢，是我们这一次比赛的一个类别。我们这一次的类别是分为四大类，第一类是 physics， 第二类是 math， 第三类是 computer science， 第四类是 engineering。 那么这四个类别的各自的 showcase 的话呢，会在我们6月19号的这个 kick off day 的时候会有一些 showcase 的展现，所以非常欢迎大家来参加。这个我们在说到这个参赛的这个学生的时候的话呢，我们主要是分为两大类的学生，就是从他们对 STEM 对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的一个熟悉程度的话呢，会有两种学生。第一种学生呢，就是他已经参加过这个 Science Fair， 那么他对整个流程啊怎么样去做这件事情啊是非常熟悉和了解的。那么对于这一部分的学生的话呢，我们是欢迎他们直接来参赛。那么还有一个组别的学生呢，可能就是对 science 还不是 science fair 不是特别的了解和熟悉，那么可能也是在这个过程正是这个也是我们很想 focus 的一个群体。我们是想每一位学生都有通过我们 CASPA 的一个平台 assess 到STEM 的这样的一个机会。所以呢，非常感谢我们今天赞助合作商的这些伙伴们帮我们提供了为期整整有两个月的免费的公开课。那么其中包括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有我们的 public speaking 的这个 workshop， 这个是由我们的 able to shine 来提供的。那么第二个类别呢，是由我们的 S camp 来提供的 art of programming 的一个课程。第三个呢，是我们的这个公司赞助商快手提供了，就是他的一个 workshop 呢，就是来介绍一个 video 是怎么样从前期制作到后期的展现。那第四个呢，是我们的赞助商IVMax 给大家来提供的是 STEM Researching Workshop， 告诉大家怎么样去在 STEM 的这样的一个 topic 里边去做展现。第五个呢，是我们的Harmony Plus， 告诉大家我怎么样把我的 STEM 和我的创新创业的项目去结合。所以呢，我们的课程是非常非常的完善和丰富的。那这个的话呢，就是我们6月19号的 Kickoff Event， 在6月19号的12点半到5点钟来进行。那里面就包括了我们刚才非常感谢我们的胡教授和杨教授会来给我们重磅的一个分享，怎么样鼓励小朋友们来参加 Science Fair， 来体现对科技的一个探索的一个精神。
那么以及分析行业内的各个趋势。那另外其他的呢，就是我们四位赞助商来进行一个 showcase。那这个呢是8月14号我们最后的一个竞赛比赛的一个schedule。好，那刚才就是讲到了我们这个各个赞助商以及我们教育界的泰斗啊，教育界的一些行业的领先人物。这个部分呢我就交给小东。好，谢谢大家。浩华。哎，小东你好。小东，这个接下来由你 host。 对，好的，好，谢谢雪原，谢谢浩华。首先呢，我代表 CASPA 对我们这个临时决定的加开的这个媒体见面会呢，以及嘉宾的支持表示感谢。因为这个是我们 CASPA 以往虽然有 Education Day， 但一般来讲都是一天的一个活动，但这次呢是我们想做一个 Science Fair， 就是说你可以从时间上来讲的话，整个暑假都包括了。所以这次活动呢超出了，就是说现在的反应的程度已经超出我们的预想，所以这也就是我们临时来请各位媒体的朋友来参加，来召开这个媒体见面会的一个理由。也谢谢我们的嘉宾，演讲嘉宾，我们特别荣幸的请到了胡正明教授，能够来做我们的这个主题演讲。胡教授呢，应该是在我们半导体界应该是人人知晓，就是应该不用介绍了。但是考虑到非半导体专业人呢，我们还简单介绍一下。胡教授呢是伯克利加大的电子工程系教授，国家工程院院士，全球最大的工程师协会 IEEE 会士，台积电首席技术官，以及多家半导体公司的董事。他是目前最先进的芯片制造技术 FinFET 的FinFET 的发明人。他曾经获奥巴马总统颁发的美国国家技术与创新奖。更重要的，他也是我们 CASPA 的荣誉顾问。那么我们先请胡教授来先给我们透露一下，您在 Education Day 那天会讲一些分析，跟小朋友们，我知道您的学生可能大部分都是已经是教授了，都是这样子。你怎么样跟小朋友来分享一下，能够激发他们对科学与技术方面的一个兴趣。好，谢谢你小东。其实呢，在我的工作里面呢，常常要跟中学生甚至他们的家长要沟通，所以我大概还是知道呢这个他们心里面可能有些什么疑问。那么我要讲什么东西呢？说实在话啊，是刚才看到这个鞠小燕秀的这个 video 的时候呢才想到的。我想我会用一个什么题目呢？就是 Innovation and Technology from Youth。 我觉得这 Innovation 和 Technology 这两个事情呢，很多人看到觉得是好像是这个是很专业的事情，但是我觉得这个事情啊是从小我们都会接触，都会要把它融入在我们成长的过程里面。所以我很高兴听这个主办人说呢，这次也会有很多家长参加。所以我打算讲的事情呢，是给一些学生，希望能够解答他们一些问题。那么也希望分享一些我自己成长过程里面受到我父母的怎么样的帮助。这是我希望能够在这一次演讲达到的目的。我想我用的目的就是是这样了。太好了。因为我想可能从您这个角度上来看的话，应该是更会有更大的一个感召力这样。不过小东啊，你这个海报上啊，我的照片应该找一张有白头发的。这个没有哎，这个行啊，可以。没有的话，我送一张给你。行，可以。现在您的大部分人都是希望年轻，您反而是要好，没问题，我可以换一张。好，
那下面呢来讲是下面我请就是谈到我们杨博士杨博士也是伯克利大学教授他是伯克利大学 FHL 增强实验室的创始执行主任也是伯克利大学工程学院 ARVR 就是那个虚拟现实和增强现实及汽车自动驾驶工程硕士学位的创始人和导师也是 IEEE 的高级会员他也是硅谷连续成功创业者从担任数家硅谷创业公司的创始成员顾问以及董事他也研发出了多款领导研究出多款这个 AVR 就是虚拟现实的眼镜所以他的研究方向主要是计算机视觉模式识别和人机界面在虚拟现实与增强现实中的应用就是杨教授的研究方向呢是目前是非常火的一个方向就是说从应该是从更接近于这个青少年我的理解上来讲可能就是说这也是好大的那个比如说 game 我的小孩来讲他们就对这方面会非常感兴趣的所以呢但我想的就是作为 CASPA 来讲的我们是希望是他们不是仅仅是在玩 game而希望他们能够有机会呢能够喜欢上这 game 所以能不能请您从您的角度上来谈一下怎么样从就是中小学生来开始吸引他们对这方面的兴趣然后他们怎么样可以参与进来谢谢主持人我是 Alan 然后的话呢就是我的背景是做计算机视觉的那么我觉得计算机视觉的话或者是人工智能从2010年之前和之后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分水岭那么这个分水岭的话呢有两个我觉得一个决定的因素那么一个的话呢就是半导体和这种人工智能的这种加速的方法在这个业界的话呢大规模的这个推开那么这个跟胡教授的这个 FinFET 的这个技术呢是紧密相关的可以说没有半导体的这种对人工智能的这种助力或者是起了决定性的这种基础性的工作的话呢是我们在2010年的时候是不会看到刚刚像主持人说的 AR 和 VR 这个爆发那么的话呢就是从我的这种应用的角度上来说呢因为我是学计算机视觉的所以说在计算机视觉的由于这个微电子产业的这种强力的支持和这种对人工智能的这种助力的话呢我们看到了在新兴这个行业的话呢就是用火这个词儿的话呢就是比如说这个 AR 和 VR 就是增强现实和虚拟现实还有汽车自动驾驶那么这两个的这个应用的场景可以说的话呢它的一个应用的核心就是计算机视觉如果计算机视觉如果不工作不 work 的话呢可以说就无法支持这种车辆自动驾驶啊和 AR 和 VR 的这个实时的进行对用户进行服务所以的话呢就是我在伯克利呢主要是帮助这个Fung Institute那么主要是去做这个 Master of Engineering 就是主要去推一个工程硕士的一个教育的一个项目那么我觉得就是伯克利的这个 College Engineering 的一个思考的方向怎么跟这个硅谷的这些不管是大厂还是新兴的创业的公司进行紧密的合作去帮助他们能够找到更多的适合下一代的这个学生其实就是在本科教育的这个坚实的基础上的话呢再去推一些更多的更灵活的1年到1.5年的这种 Master of Engineering 的这种 degree 那么在这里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Vive Center 那么这个名字的话其实也是这个thanks to HTC Vive我们的这个 major sponsor 那么我们其实帮助这个 Fung Institute 和这个 EECS department 呢主要是在这个推广两个这个 master 的这种 degree 一个的话呢就是 AR 和 VR 这个的话呢我们已经开展了5年了然后呢从去年开始或者是前年看就是怎么看吧我们的话呢又推出了一个汽车自动驾驶的 master degree 这个的核心呢其实就是人工智能
和这个computer vision 就是计算机视觉的这个democratization， 就是更多更多的因为这个技术的成熟性和这种开源的这种文化，是很多很多的孩子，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话呢，甚至是高中生或者是初中生都有可能学到非常qualified 非常好的这种早期的人工智能这些教育。所以呢我想通过这个诸位的这个媒介呢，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我所谓的叫做 gamification， 那它是把这个人工智能的学习和教育呢把它用一种寓教于乐的这种方式更适合的在这个小孩子的这个环境中进行开发。那么对于大学来说的话呢，我们主要解决的是一个成本的问题，那么把它 gamify 了以后的话呢，我们的这个AI 系统的成本呢就不会是100万美元一台，那么我们基本上是想把它做成500块钱到1000块钱 一台，这样的话呢能够做成一个 2C 的这么一个教育平台，那么这个是我们现在在考量的问题。哦，对，就是真正做到寓教于乐这样子。是的。行，谢谢。这个可能真的是大多数家长所期望看到的。那真正谈到真正的那个进行就是真正教育方面的来讲，我们也有很荣幸的请到我们的那个赞助商，就是郭成恩XCamp 的创始人郭成恩博士。郭博士呢是加州洛杉矶分校人工智能博士，是硅谷农业人工智能发起人之一，喜马拉雅天使基金创始合伙人。所以郭博士您也是做这个XCamp 呢，也是就是计算机真的实现了计算机要从娃娃抓起这样一个理念。我想就是请您也是透露一下，您那天就是在我们开幕式当天也会来分享，如何分享一下您的一个就是在教育小孩子编程方面的一个经验。是的，是的，谢谢。我这边当然我现在其实还是在谷歌工作，我是在谷歌做农业方面的人工智能。XCamp 呢是4年前我和我朋友也是有一个谷歌的同事，我们一起开始创办的。当时主要也是为了只是教教我儿子，但现在发现这个需求真的很旺盛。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市面上主要是像 Scratch 编程的话，应该对小学生还是比较合适，但对我们的初中的孩子和高中的孩子，他们会学一点 Python 啊 Java 啊，甚至学个 APCS， 但并不是那么系统。我们这一整套的一个教程从入门开始，但教了四年前，比如我们6年级的孩子现在到了9年级，他们呢基本上已经达到了，就是已经远远超过了可以做谷歌面试的水平。因为这边还有一个叫做计算机奥林匹克竞赛的一个路线，就和其实和计算机奥林匹克竞赛和数学竞赛啊、物理化学其实同等的这个国际性的比赛啊，在美国的也有美国的比赛，它分铜、银、金和白金4级。像我们的孩子经过4年之后，有的就已经达到了进入这个白金这个级别他们这个水平已经到了研究生这个水平。其实这几年的教育我会发现呢，就是核心可能刚才几个教授已经谈到了，真的就要激发孩子的兴趣，让他们真正能够喜欢。而且怎么能够喜欢呢？就是说刚好我们教的内容是在他的 just out of their comfort zone， 他们觉得有一点不舒服，但是通过这个学习那很快就能够学到，他们就很有成就感。这个也是我们在这个教学过程中特别注重和使用的一个方式。而且编程的话我们也用相当于有点这个做题和过关一样，有点和打游戏一样，他们做完一道觉得就通过了，给他一个这个 cheers 他就这个很有这个动力继续学下去。当然我们在想就是说我们硅谷甚至整个美国这一块的话， STEM 的教育应该说华人还是好一点，但是这种系统的教育我们对孩子是特别的重要，特别是以后这个软件硬件结合的这个方向，当然软件也是一个需求也是比较旺盛的一个方向了。那我们从小可以培养孩子的兴趣，培养孩子能够花时间进来，还有他们的思考的方式这一块的话我们觉得还是很有意义的。当然另外我和我的创始人的另外一个观点就是说，我觉得教育孩子学习编程只是一个方面了，更重要的就是说能够培养他的这个包括一个综合能力、解决问题的能力和甚至一个 leadership。我们也特别注重这个孩子之间有这个 study buddy 啊、study group 啊，甚至还有请他们来做 TA 啊，来请他们来给分享经验啊，来锻炼他们。当然另外一个方面的话，我们也是想建一个社区，我们让小孩子他们就很熟悉
线下有现在有一点点困难，特别线下的时候，我们这还都是很好的朋友，有时候我们也会 offsite 啊，暑期的时候大家一块吃一块住，因为我觉得这个社区很重要，包括我们华人社区，大家可能有时候，不仅仅是认识了，有时候这种从小培养起来孩子的关系，可能是有的是会成为他们终生的朋友，甚至以后有真的要创业的时候，可能这些伙伴是他最合适的一个伙伴，创业合作伙伴，是是是，行，这可能我就是简单想分享的，给大家分享的，但是我们可以，我可以做一些 demo 给孩子们看，来激发孩子们的学习兴趣。我们也提供了四次的免费的这个入门的编程课程。这个编程课程完了之后呢，很多孩子可以做一些 programming 的东西了。我们也会可能会有一个竞赛来看看大家在 creativity 啊，在各个这个创新性啊、复杂性方面，让孩子有所发挥。好的，好的，好嘞。好好好，谢谢你。对，下面呢就是我们在这个竞赛完了之后都会有一个 presentation 的一个环节，这个是其实是我们很多华人的孩子一个不太擅长的地方，我们也很荣幸请到了 Able to Shine， 就是也是一家focus 这个能帮助我们小孩子来能够培训他们的这个 speech 能力的人。我们请Able to Shine的代表罗平女士，您你好，您能分享一下就是在 Education Day 当天，就是说您会跟孩子们或者下面这个课程来讲，您会提供一些什么样的帮助吗？ Hello， 大家好，谢谢主持人的介绍，然后也非常高兴看到我们的老朋友 David。 Hello， Long time no see。 对， David 经常以前在我们过去几年里头有经常到我们的场子里头做给我们做新闻报道，非常非常谢谢大家一起在 promote 我们华裔青少年在这个美国社区里头，或者在美国这个社会里头的这些软实力、影响力和这种回馈社区的这种公益心的这方各个方面的推广。那我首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叫罗平，我是 Able to Shine， 我们在美国叫爱闪亮，我们在中国叫爱闪耀，因为爱闪亮已经被其他机构给注册了。我们是一个软实力教育平台，青少年软实力教育平台的，我是创始人，我同时也是两个孩子的妈妈，两个男孩子，一个是13岁，一个是10岁，忙到有点记不清，我小孩子一年年都在长。Anyway， 非常荣幸，然后可以跟我们的CASPA。这么一个非常 wonderful 的机构一起合作，虽然是我们第一次合作，但是我对他们，就是对他们还是很有耳闻，知道他们以前一直在致力于做，就是把华裔的这些 engineer， 还有这些就是这些创新的工程，以及他们 engineer 背后的家庭，这些孩子们一起带上来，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有 vision 跟 caring 的一个这样的 community。所以他们邀请我来合作的时候，我就非常高兴的答应了。那其中的一个原因呢，也是因为我觉得，我们华裔小孩子其实在，我觉得在学习方面，还有在这些 coding 硬实力方面的话，一般都不会差，一般都还蛮不错的，因为这是我们的一个 culture， 我们在这方面一直都是很重视的。那随着现在我们就是我自己也在职场上做过十多年下来，我觉得在就是单纯从硅谷的这个职场的那个感觉考虑，就是好像华裔在教育方面都很重视，然后我们的孩子也去名校，然后回到硅谷也在大公司上班，可是你一级级往上走的话，当你看到这些 C 叉 O level 的这些管理阶层的话，你很少看到这种我们这样的面孔，对吧？很多都是白人或者是印度人或者是其他族裔的人，对吧？主要是白人印度人会为多。那我们就会经常在问，我到底是我们教育的哪一块缺失了，然后我们会在这个 bamboo， 我们叫什么，天花板的这个下面会一直只能是往上看而不能够往上走。所以我就想着可能有些东西从小孩子最开始的时候可以做一些改变，比如说就是培养他们的这种自信心，然后有 guts 跟 ability， 然后去 speak up， to step up， right， 然后有一颗回馈社区的一颗公益心，那是口号喊出来的，确实是你要父母要身体力行带着孩子去参加一次次的养老院的参观义演，对吧？还有就是我们要学会捐款，要学会投票，要学会到街上去给这些就是跟政治候选人助选，这都是参与进来的一个非常就是很现实的可以切身做到的一个事情。那所以
对，说远了，所以我们现在回来，就是在我们这个 science 这个科技领域里头，我们很多孩子都 对科技特别感兴趣。那怎么能够把自己知道这些 knowledge， 然后这些 skills， 然后 present 给这个 judge， right？ 把这些想说的东西表达出去，然后真正的能够代表自己的 value， 展现自己的 value， 这是我非常看重的，这也是我们 able to shine。从最开始一直做的一个 mission 在这里面。那我们这一次在里头参与的一个阶段呢，就是主要是教孩子怎么去 present 你的这个 science project。 那我们会提供这个 workshop， workshop 的话由我们的资深的这些 coach 来给孩子做大概两到三个小时三个小时左右的 workshop， 免费的给这些小孩，然后给他一个 high level， 因为三个小时不可能指望 miracle happen， 但是可以给他们一个 basic 那个 concept， 就是说我大概有些什么地方可以注意到，然后可以做 quick fix， right？ 说我们会教给大家一些 basic 那个 presentation skill 的这些那个 knowledge， 然后还有就是展现你的个性，你怎么在 judge 面前展现你跟别人不一样？因为对一个 science 那个，比如说 science competition 一个 judge 评委团来讲的话，那么多人参赛选手，我怎么能够记住你这个 candidates？ 我怎么记住你们这个 candidates 的手里头这个 project？ 然后我投你这一票，对吧？这里头都有很多微妙的因素。那我们就会教小孩子怎么去充分的展现出来个性，让大家记住你，还有你的产品，你的产品跟你的人有什么样的不一样，他会牢牢的记住你，不可能忘记你。对，所以呢，就是对，所以我们就会从这些方面去给小孩子做一个做一个 coaching， 然后 hopefully 他们可以在我们这一次 science 那个 fair 上面能够表现跟以往不一样，家长满意，小孩子觉得自己在里头有很大的收获。对，这是我想能够看到的，谢谢。对，起一个加分的作用哈，谢谢。好，还有一位呢，朋友来就是 Ivy Max， 因为我想可能是 Ivy Max 可能更倾向于做一些对针对高年级的学生，他们来做如何做一些那个 research。那么 Zach， 你要不要来讲几句那个你们在这一个计划？可以的非常感谢北美半导体学会这次办的那个 Science Fair， 我觉得。作为教育从业者，我觉得非常有意义，为我们现在硅谷的这些华裔青年提供一个非常好的一个 STEM 相关的启蒙的一个机会。然后呢，这次呢，我也想说的就是，我们作为 Ivy Max， 我们能提供的呢，就是为一些学生做一些具体的。指导，比如说如何做一些 research， 如何我们请到一些我们 Ivy Max 之前的拿过 Science Fair 的大奖的人来具体指导这些小朋友如何来做 research。 当然也非常感谢就是这次 CASPA 请到了这么多我们华裔的STEM 相关的泰山北斗，为我们一些小朋友做一些更整体的一些指导，然后我们这次做一些具体的来教一些大家怎么来具体的做。对，好的，非常感谢几位嘉宾的分享。那么下面应该是媒体提问时间。好，浩华 ，back to you。好，谢谢这个嘉宾的分享，还有那个我们这个Job Fair Committee 的这个share。所以呢，这次活动呢，我们会请到很多这个重磅的这个支持者，还有很多项目参加比赛。那请大家这个尽力推广这个六月十九号的这个 kickoff day， 还有八月十四号的 competition day。那下面的时间呢，交给媒体提问。您好，我有个问题想请教胡教授。这个问题非关政治。那因为我刚刚听到所有在场的这个发言的嘉宾都提到的重点，就是华裔的孩子们在 STEM 方面都非常的领先。但是上个月呢，加州教育局决定要采取所谓的数学种族平等，也就是呢，我也要让孩子们一些比较这个数学程度或者是表现不好的族裔或者孩子们，让他们学习数学不要有太 frustration。 所以就是相对的这些一些比较 advanced 的课程可能在高中都会取消。我不知道对于在座很多华裔家长，还有你们都是就是高科技的专家，你们对于我们现在加州教育在数学这一块方面，要有人所谓的这个反而是倒退了，有什么样的看法？
那这个我问这个问题完全跟政治没有关，完全是出于大家对于这数学专业的看法。不知道胡教授能不能发表您的看法？胡教授你在 mute。好，文若楠，我很愿意把我自己的想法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这件事情呢是倒不太这个担心。我认为啊，这个数学呢是一种语言，它其实啊不是这个对大多数的年轻人来说啊，那么不会是他将来的这个事业的发展。那么学习语言呢，其实啊也没有必要啊，在中学呢就要把这个 Chaucer、Shakespeare 啊都读得滚瓜烂熟啊，这不是这个意思。我们均衡发展，比如说表达能力，数学是重要。从这个角度上来说呢，其实啊很多这个科学课程呢也就是一种语言，很重要的语言。那么有了这些语言呢，将来是在我们真正应用的时候呢，就会叫做 technology， 就会叫做 engineering。 你的创业呢没有是根据数学去创业的，比如说是吧，那么总是要做对社会有用的事情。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来说啊，我是不太感觉呢是应该这个把这个数学这个事提在高高在上。那么我们应该鼓励学生的均衡发展。其实这一个做法呢，也跟呢整个我们这个社会啊，在这个大学的这个申请的程序、入学标准上面呢，都是相关的一个方向。也就是说，不太注意标准测试，不太注意这个甚至是这个就是说 advanced placement 这一类的。我想这个大的方向呢是会继续一段时间的。那么这个社会成本当然也是有，那么我想我们做家长做学生的也不要为这个事情过分的焦虑。我认为不会怎么影响孩子们以后的发展的。那么重要的还是说把这个 language 学好，但是也不用去想做 Shakespeare， 就这个意思。那么有数学的课就都要学。如果说有机会，比如说是像 CASPA 这种 Science Fair 也去参加，那么我想这个能够进好的学校还是重要的。因为到底这个也是在呀生涯发展上面的一个很有助力一件事情。所以我们 focus 还是在这个对以后大学申请有什么影响吧。现在我也很难看出来这个大学的对大学申请有什么影响，因为这个做法其实跟所有的大学，包括长春的成腾大学，那么对这个大学申请标准的改变也是基本上是一致的。我甚至我可以这么说吧，过分的重视数学啊，我觉得其实啊对一些我们年轻的孩子是一件不好的事情。因为他觉得那个数学啊太困难，觉得这个数学太枯燥，他就觉得哎呀我不方便，不适合做这方面的事情啊。这个我觉得有时候我们是太过分这个强调数学呢，反而是把一些将来可以有很大用科技来做创业的机会，为社会这个贡献的孩子呢，把他们 turn off 了。因为事实上啊不需要，你要做这个在这个科技上面有发展呢，我们就是要学生呢有好奇心。那么好几位学生今天讲的，好几位参加人员今天讲的自信心，自信心好奇心我们要尽量去保持，千万不要把他们这个火种抹杀了。那么很困难的数学啊，不单单是后来没用，而且是抹杀了这个学生自己的信心，抹杀了他们对创新的这个意愿。因为创新其实很多人也讲了，就是游戏啊，这个不要把它想成是一定要这个把
是只有 with kids 才能够做的啊，这进步并不是，我相信我们去把这个，后来成功的人和中学时候数学成绩来比较，我觉得可能这个中间的这个相关性不是很大的。OK， 谢谢。好，《星岛日报》David 王在这边要问胡教授一个问题啊，胡教授你好，就很久没见。我的问题是说在，这个问题要回到一个半导体的问题啊，因为在过去一年多以来呢，在家远距上班、远距上课，增加了很多对于这个计算机、对于半导体的需求。那我们如果说展望未来的话，现在又有 5G 又有 AI 的这些发展，而且很快的就会到我们的这个不管是生活当中或者在工作当中，那就想请教您，就是说您怎么看半导体在未来几年以内的发展，就从一个比较宏观的角度来看，未来可能会发展的一个趋向，以及哪些产业可能会有一个更蓬勃的发展。我想我们David 就从这个美国观点来说吧哈，我想我们的听众啊，读者大概都是美国了，也许是美国的华人吧。从美国来讲，我相信我们会以后看到一段这个美国的半导体硬件这个重启的一个景象。You know, 拜登总统一开始只向国会要这个$50 billion， 所以是500亿，可是现在又改成了2000亿了。我觉得以后这个数字还会增加的。原因就是你已经点出来了，因为特别是疫情这段时间啊，已经向所有的人呢、证明了这个人类社会的这个数位化，是甚至数位化这个字都太窄了，我还不晓得有什么更宽的话来说了啊。那么就是说，这个半导体和人类社会的生活，进步，甚至说实在话，人类以后的生存是已经分不开了。原因很简单，因为半导体呢是基本上啊，我相信是和它延伸出来的技术了，包括 computing AI， 像杨教授讲的，我们的硬件的这个能力到一个程度呢 ，virtual reality 就出来了，再到一个程度呢 ，AI 就出来了，再到一个程度呢，还有更好的解决问题的办法就出来了，我们都还不知道还有什么好办法呢，那么。这些办法就是我们以后整个社会继续进步，能够 support 我们现在大家各个国家都在追求的人口增加的这个政策。你看现在已经不太担心是养不活这个活不好了，这是这些事情，包括最后的这个气候暖化。全球的污染，这些真实人类生存的问题呢，都需要更多的技术和更聪明使用他们的办法来解决。我想这个是我们可以期待的。那么这个以后几年呢，就是对这个大环境这个大的未来理解的一个新开始。我想这是我们会在美国看到的信息。谢谢。我可以再问一个问题吗？我想请问一下这次的这个 Science Fair， 因为是让小孩子还有来参加，我不知道爸爸妈妈会不会在家里偷偷帮忙孩子为了要赢比赛，我想你们这个觉得是要让孩子自己完全去发挥，然后还是说可以允许父母在后面帮忙，因为我知道这个硅谷的爸爸妈妈都非常的强，然后也都希望孩子得名，所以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办法，这个是一个亲子的活动，还是完全要小孩自己来这个报名参加比赛，大人不能够从中协助，有没有这样子一个规定？
这个问题我想那个浩华你来回答一下吧。嗯，对对，这个就是涉及到我们这个程序设计的问题，就是当然这个家长帮助小孩这是天经地义，对吧？但是呢，我们不希望说这个 project 是家长做的，所以这个东西怎么看出来呢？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 rubrics 就是 criteria， 有个很重要的叫 presentation。 presentation 的时候那是面对面的，是问的，所以如果是不是他做的，很快的就问出来，几乎一旦发现的话那就是零分，就不可能就会出现这种现象。对，就是小朋友就是文问的问题的时候，因为我们的教级都会请资深的一些人，所以如果没有 study 的话根本就扣不了。对，当然我也欢迎今天的嘉宾来参加做教级了，这样的话你可以感受到小朋友到底是自己做的还是家长做的。对，很明显的感觉到，因为那个专家一问就是有没有，对吧？对。我想补充一下，就是其实在美国的孩子，包括我们家两儿子，越往特别是年纪稍微大一点的孩子，他不太愿意父母太参与，因为他们会说 This is my project, OK, this is my idea, 尽管你的可以有 improvements, 但是 it's up to me to decide 我要不要采取你这个方式。所以再加上大部分这种双职工家长都很忙，说实在的，有一部分家长会比较 hands on, 但是大部分家长说你不要参加我巴不得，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会比较小。对，罗平补充，对，这个很好。现在我看刚才他提的这一点也提醒我，就是说因为我们有一个叫做teenager 的 volunteer 那个机会，所以好多小朋友也在里面做。这样的话，因为小朋友像我儿子 teenager 他也很反感我替他做事情，他基本上也不听我的，我得通过别人才能够让他去做事情。对，所以这个是一个 reality。 嗯，其实很多家长都需要，都真的很希望小孩子能够听我们的建议，但是真的要换很多种曲线救国的方式去影响他们。所以所以我是觉得美国孩子在这方面作假或者说拿别人的作品来参赛的嫌疑可能性很小。对。嗯。对，我补充一点哈，就是我像刚才浩华讲的，我们这次的话呢设计了高中生的 volunteer 的团队，就像我刚刚share 前面我们去年做 SciFive 的那个项目，我们也是从六岁的小朋友到高中的小朋友都有。那我们更多的呢是刚才像那个查理讲的，就是查理郭讲的，我们是一个社区，那我们更多的是欢迎他们的 peers 来互相帮助。那不是家长呢，我们在旁边是做 advisor， 那家长是要参与的，他家长更多的是在背后去支持。那另外一个呢，我们在CASPA的社区里边，我们实现的一个是叫易子而教，那互相的就是通过大哥哥大姐姐去带呀，然后不同的父母和朋友去旁敲侧击啊，就是最终我们的目的是好的，就是说怎么样去激发孩子们对 STEM 的一个兴趣和爱好，那这是我们最终的一个目的。那么这个中间的这个过程的话呢，我觉得只要怎么说呢，就是没有这种作弊啊，没有这种故意作弊的这种 purpose 就好了。嗯，好，谢谢。好像你们好像是不是那个我们在做小孩子做 science project 的 presentation 有一个 judge 的 Q&A session， right， 评委会问问题的话，其实这是一个很好检测这个项目到底是你爸妈做的还是你自己做的，因为一问就知道嘛。所以大家有这一关在这卡的话，我觉得很多孩子假如说 even 是家长 involve 很多，但是小孩子肯定是要 understand， 不然的话他不会去 present 这个东西，不然的话 很快就会穿帮，他也不 feel comfortable， 对吧？但是小孩子能把自己的 knowledge absorb 进来成为他自己的知识，虽然是爸妈教的，但是他能够知道能够 present 出来讲出来的话，那我觉得我们也达到目的了呀，对吧？对，这个媒体朋友在啊，我正好这个胡教授在，对，我就是特别谢谢胡教授跟我们这个 BOD 有时候讲的一句话，他说你们做的事情一个能够曝光的，能够见报的，能够公开的，都是好事情。所以呢，我这个你们媒体这个媒体建议会这次来买我们报道，同时 interview 的时候也欢迎你们现场去采访，这个事情就会变得更棒。对我们还有十分钟啊，那个胡教授有事先走了。对，那看看其他人还有什么问题吗？要谢了。对，那我来还是就是代表应该是的，因为我是以这个家长的身份了，因为我也有个 teenager 小孩，就是现在来讲呢也很玩 game， 我觉得他跟我们那时候不一样， game 已经成了他们生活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
那么现在就怎么样，我想请教杨教授怎么样能够做到这个让他能够在所谓真正的寓教于乐，就是您刚才提到那个项目，就是这里面是你能具体说一下，或者是我们作为家长怎么样能够那个引导一下吗？嗯，谢谢您的这个问题。首先是这样子，我觉得的话呢，就是像刚刚胡教授说的，不管是狭义的看 AI， 还是在广义的看很多的这种发明创造，它其实都是从 game 开始的，就是从一种可以说就是说如果是从这个说的更学术一点的话呢，它叫做博弈，就是博弈论，就是 gaming 这样子的话会发现，比如说吧，汽车自动驾驶，那么第一次证实汽车自动驾驶从理论上能够 work 的，那就是 DAPA 的这个 Grand Challenge。 那么它这个 Grand Challenge 它的整个 formulation 它就是一个 game， 它就是在沙漠里面设置一个赛道，然后的话呢你这个十几个五十个公司，然后你就把你的车，那整个车你可以把它叫成一个 toy， 对吧？或者你把它如果是工程的话，你把它叫成 dev kit。 但是你从孩子角度上，如果你是有孩子天性的话，这些东西实际上对一个创造者来说，对一个 engineer 来说，它就是你的 toy， 对吧？你只是在不同的公司里面去 develop 这种不同 scale 的 toy，是这样子。然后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的这个验证人工智能跟人类的这个水平比较，不管是下象棋还是下围棋，它也是在一个 GAN 上进行认证的。因为这个 GAN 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 GAN 有 rule。 比如说我让你去炒一碟这个蛋炒饭，或者我让你去炒一碟菜，或者是倒个垃圾，这个的话呢它是非常的这个模糊的。那么你是否能够成功，怎么成功，跟人怎么比，是很难比的。但是如果是在 GAN 上来设定这么一个竞赛的话呢，因为每一个 GAN 之所以它叫 GAN， 不管是奥林匹克的 GAN 还是这种意志的 GAN， 它都是有 rule 的。那么大家都在同样一个 rule 的上进行 competition， 这样的话呢就能够一较，就能够较出高低来了。那么这就是我觉得我们的这个人工智能的就是对比跟人的这个水平是怎么样的话呢，一个通常的方法呢就是用 GAN 来做，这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就是用做 GAN 的话呢还有一个好处，那么我刚刚回家加入一下刚刚的这个conversation， 就是我觉得如果我们把这个 GAN 设计的好的话呢，能够把家长也带进来。那么您刚刚说的这个 GAN 的话呢，它是一种传统的完全在屏幕上玩的一种游戏。那么这个游戏有一个缺点，就是说只有孩子 get involved with the GAN，但是家长其实他虽然付了这个钱，付了这个孩子的钱哪来的，都是家长付的，但是呢家长其实并不希望孩子去玩多更多时间去玩这个东西。但是如果我们把教育做成了 GAN， 然后的话呢这个家长参与到这种跟孩子一起来玩这个 GAN， 我觉得的话呢这样的话呢能够提升我们教育的水平，而不是说把孩子 isolate 到一个电子游戏里面去玩这个事儿。所以的话呢我们是通过 gamification， 希望同时能够既能够在孩子的学习层，因为任何一个教育都是要有评估的，你没有评估就没有教，就 不能称之为教育，只能称之为娱乐。所以的话呢我们用 GAN set 一定的 rule， 这样的话呢能够对孩子的水平进行评估，同时呢通过这个 GAN 呢把家长也带进来。所以的话呢这个是我们的两个我觉得是 key 的这么一个 factor， 我们想通过伯克利的这个 program 能够把这个 AI 的教育能够做一些新的思考。嗯，对对。那您这个伯克利这个 program 有没有可能那个请问那个媒体，对，请问媒体还有问题吧，因为还有几分钟我们就要结束了，对，三分钟啊。就是希望这个刚才这个杨教授讲的这个 game theory， 其实我们在新闻报道当中也接触很多，就是说很多的game theory 不光是应用到这个教育 education 上面，其实对于很多的一些什么认知上的问题啊，一些行为模式上的改变都有很多，所以我希望这个未来的 CASPA 能够跟杨教授多多合作，那个多把这方面的这个知识呢，我们可以经由我们媒体的报道，我们可以让大家更多的了解。谢谢。谢谢。对对，其实也就是我刚才想问的一个问题，就是伯克利这您这个项目有没有可能开放给高中生参与？这个是我可能就跟大家介绍一下的，就是我们这个弱的话呢起源是想把汽车自动驾驶从$100万一架车把它降到$500一架车。那么我们其实是跟很多半导体的公司，比如说英特尔就跟我们提供了赞助，我们车上的 sensor，英特尔的 sensor，
我们先把它 democratize， 这样的话呢500块钱的小车比你一个 iPhone 都便宜，这样的话呢大家都能够用了。然后现在我们这个学期在做的话呢，跟伯克利的 College of Engineering 的话呢，就是开了一个 Road Academy。 那么这个 Road Academy 呢就是专门为高中生打造的。然后的话呢我们在这个暑期过了以后的话呢， Road Academy 完了以后，我们还会去开启一个叫做 Road Ambassador。 这样的话呢就是让孩子你不一定要来伯克利，那么我们把这个 RO 的这个 program 带到你的高中里面去。所以的话呢确实像刚刚您说的，就是把这个 RO 在我们把钱降到了500块钱以后的话呢，怎么把它进一步的 democratize， 这个是我们今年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议题，就是让更多的高中能够在他们的实地里面去练习 RO。 确实像您说的一样，是我们的一个共识。嗯，太好了。嗯，好的，好，谢谢各位嘉宾精彩的分享。然后我就再补充一点，就是我们这次活动不仅是面向硅谷的孩子，也面向美国各地甚至世界各地的孩子。因为我们形式是在线下在家里面做项目，然后 presentation 的时候是线上进行，所以就允许可以是不论你在什么地方都可以参与，所以我们是欢迎各地的孩子都能参加。然后不限于是华裔的孩子，说过如果你们有其他族裔的孩子感兴趣的话，我们也很欢迎。好，对，谢谢张楠分享。对，我们这个媒体见会时间快到了，看看大家还有没有别的问题，特别是媒体的朋友啊。对，对，那个我补充一点哈，就谢谢刚刚张扬的总结。然后有一点补充的就是，我们虽然是半导体协会，但是我们这次活动的一个设计的话呢是非常 open 的。那包括我们以前做的项目以及今年的设计的话呢，我们是希望软件硬件都是 promote 大家来参加。好，这是我补充的一点。对，好，谢谢大家的参与。今天希望大家帮忙把这个活动推广，然后呢拿到一定的很多的 audience， 然后呢我们也期望8月14号有很多有价值的项目参加，然后呢我们这个 CASPA 的 Job Fair 能够从此成为一个 signature 的 event， 然后呢 next year can happen again。 Thank you， 谢谢，欢迎大家参加6月19号的活动。嗯。